好雾，都那个都刮花了。对啊，看不清楚。都看不清楚。你看我这个放哪里了？我刚刚他那个背后，你背后那个猫也是一样。这边雾，所以要拍里面，里面比较少人才，比较不利。那有没有比较清楚这边？为什么刚好？刮花就这样拍这个没有什么意义。完了。暂停。干嘛暂停？没有暂停。没有，没有在拍这个，随便拍，我看，自己拍，没看那个。那个谁的脸上这样，那风景就在你面前，小孩就在你面前，你不看，那个红色的点要对我的镜头去看它。很恐怖哦。有吗？要照相。现在可以帮我们做一下吗？怎么按？就是从那边看，然后再快门。哦。然后焦距都不用对。不用，应该这样可以。然后它没有那个。那 preview 就从那边看。对，然后有一个红色点的 滴滴滴，然后对我们脸就好。要先按一下吗？先半按再全按。哦，三二。你不多照两张，免得失败。有没有成功？可以可以，谢谢。OK 了。你们要帮我拍？可以帮你拍。哎，好啊。不要录了啦。好了好了，不要录这个无聊。